好，现在温度已经超过了，那你就把 furnace 打开，让它降温。你要跟他说刚刚有咔一声。刚刚就是他跑结束的时候，他有咔一声。他到180的时候会咔一声，对，代表他结束了。啊，你刚刚看温度超过有没有要那么详细？然后它那个 heater 就会从红的变成没有红的，那灯就会没有电。然后这里，然后接下来要做分析实验，不是分析数据了，所以现在就是点这个程式，点开来就会变这样。好，这个是刚才的，就会变一个空白了，然后你就打开，它就会跑到你刚才路径。那我们刚才不是从 PMMA 之3吗？所以呢就按 Open， 然后按 OK。再来呢，首先要按，先 Y2， 首先要先按 Y2， 然后再按这个 Curve Value， 然后它就会有一条线。这条线的话，你就把它放到这个蓝色的最高点，再按 Enter。这边就是有 arrow 就是箭头，看你是要 arrow 还是 cross 叉叉这样。我不就喜欢叉叉，所以就好，它就会跑出数据了。再来就不用点，再来是 Y1， 要点到 Y1 的地方，然后再按 Curve Value， 可是不用移动到最高点，直接按 Enter， 然后按 OK 就可以了。再来就要点到 Y3， 然后按 Curve Value， 然后移动到这一条最高点。然后按 Enter， 按 OK， 好，再来存档这边 File， 然后 Save Analysis 的地方有一个 Analysis and Data。我要拍照。你可以定格5秒吗？5、4、3、2，好，再存到你刚才要的地方，然后你就按这个直接存就好了。然后取代它也没关系。然后它存完刚才那个 SAP 档以后，然后又会存一个 PDF， 然后就储存。好，按暂停，先按暂停。